那 Circle 股价从260美元腰斩至62美元，看似危机，实则是估值挤干后的一个十分的黄金坑。那回应到核心的逻辑是 ，Circle 赌的不是单一的一个币种，而是全站互联网金融基础的设施未来，这种底层逻辑成功。那其估值体系从代币公司到数字 SWIFT 的一个跃升，当前低价的一个激励赔率，面对 OpenUSD、Visa 和 Master 等140家的巨头围剿，市场担忧被颠覆，恰恰是 Circle 的网络护城河网络效应。那支持34条公链730亿的流通量的一个深度，是后者数年难以复制的一个壁垒。巨头可以发币，但是很难建构起做 DeFi 和支付长期的毛细血管网络。相比于 Thread USDC 掌握合规的一个霸权，在机构入场的时代，合规是最强的一个通行证。USDC 是目前最高的一个真实交易量，证实其不仅是储值工具，更是活水买入 Circle， 其本质是押注于稳定币的一个垄断地位和 Web3 的一个基础设施的一个统治地位。60美元附近是布局未来的绝佳入场点。